你好，欢迎收看2月5号大花莲地方新闻，我是吕慧。花莲县政府社会处特别在远东百货花莲店举行了新年县长送暖心，提供花莲受监护的孩子金额消费采购新衣新裤，同时还有素食套餐。原百花莲店则提供了还没有亮相的元宵灯笼，期盼携手企业爱心串联，让受监护的孩童可以开心过新年。孩子们人手一篮，讨论研究后为即将到来的农历新年挑选架上的新衣服。花莲县府社会处5日上午在远东百货花莲店举办新年县长送暖心，提供花莲受监护的孩子一定金额消费采购新衣新裤。尽管金额有限，孩子们各自精挑细选，研究讨论，把握难得的采购机会。希望说让大家能够选择自己需要的，有想要有需要还有怎么样的，那所以在这里就是新年过年的前夕，让大家到这个我们的衣服库楼或是任何地方呢能够来采买。那也谢谢社会处和我们衣服库楼我们的这个店长跟花莲县政府一起合作，那这么早的时候让我们的这个店员姐姐陪着大家一起来选择我们的这一次送给大家的过年礼。你刚刚说你买了什么？我买了毛衣跟一个动漫联动的，你刚好看到。所以都买冬天为主。没有打算，就是冬夏天各买一件，因为我夏天蛮缺的，两件太少了。觉得金额太少。对啊。那你自己目前自己算一算，目前你觉得会超过吗？会超过。这些孩子呢，也有的在寄养家庭，有的在机构里面。那都是非常辛苦的孩子，那希望我们县政府呢，在县长的指示之下要求之下呢，能够让这些辛苦的孩子呢，在成长的过程能够在一路的温暖陪伴，让他们能够健康长大，能够成为一个快乐的国民。花莲受监护孩童，有的在寄养家庭，有的在社福机构。社会处感谢工作人员全年无休，让每一位受照顾孩子得到完善照顾，能在农历年前收到这份礼物。随后也准备麦当劳餐点给受监护孩童。另外，地主远东百货花莲店则提供尚未亮相的元宵提灯当礼物，期盼照亮孩子们的未来。借由爱心串联企业社会责任，也期盼孩子翻转生命，学习感恩，未来回馈社会。记者蒋邦彦花莲市报道。